冠利机械成功交机，助力科技厂提升加工效率。感谢某知名电脑周边、零组件与合成时的科技大厂选择冠利机械。这次客户因应欧盟对材质的严格要求，从玻璃纤维加工改为新材质，对加工过程中的屑料处理提出了更高的需求。冠利机械的复合式底屑过滤设备，凭借前吸、加湿吸与连续过滤的3大强大功能，完美解决了客户的问题。前吸迅速处理前屑，提升效率；湿吸确保湿屑清洁前进；连续过滤运作稳定，持续高效。客户表示，这次升级功能不仅实用，更大幅提升了整体加工效率，让我们倍感欣慰与骄傲。冠利机械一直致力于提供客制化、高效能的解决方案，期待未来能持续协助更多企业突破工业挑战。欢迎洽询更多专业设备方案。冠利机械精益求精，助力产业升级。